初創企業如果想下一輪的融資順利，就要有投資者的思維。投資者在考慮他的目標公司的時候，會特別審視這間公司的 corporate structure 企業架構。他們會評估這間公司的現有的企業架構是否需要有重大的改變。究竟這間公司是一間有限公司做完全世界的業務，亦或這間公司已經將不同地區的業務、收入、資產、風險已經分割開呢？企業的頂層，它的架構是否有利於不同的投資者進入呢？會不會能夠為投資者提供最高的私隱安全呢？想企業的下一輪投資順利，就要做好公司的 corporate structure 的 planning 了。